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唱片的那个一些历史。好，我先讲一下，我是他刚刚有介绍到我叫 Eric。许瑞凯，我的中文名字是许瑞凯。那我收藏这些原住民歌谣有不知道十几年是十五年以上，那我就有收藏唱片也有收藏卡带。那我发现唱片早期就是从差不多1960年代开始就有原住民的专门就是原住民歌谣的唱片，那早期大部分都是领领唱片公司出版的，那他们在就是从1960年开始，他们就出版了可能有到100多张，就是全部都是原住民的歌谣。那黑胶唱片我也是顺便介绍一点点给大家看一看。最早的唱片在1960年代的时候的唱片是小的。这种的，好十寸的，那比较后来的才变成这种大一点的这种唱片，这个差不多1970年左右开始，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有大概50年，就大概50年的历史。那零零唱片他们就是会来台东，那有召集一些歌手。那有一个主要的人物是南网的陈清文，那还有一个是汉人叫那个王炳炎，那个开唱片行的唱片大王的，那他会找，他们会去不同部落叫不同的歌手来唱歌，他们就是会去部落问问看，这边谁会唱歌，那他们就找这些歌手，那就乐手陈清文啊，他们这些人。他们就听一听那个他们唱的歌，去抓一个 key， 那去演唱这些歌啊。其实有在做这个的工作的人有几个，今天好像也有到场啊。有一个先生翁延慈先生，好像听说也有来。翁延慈先生他就是很久哦，在那边，在那边，他是做很多很多那个零零唱片的。零零唱片的那个制作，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，很多那个卢靖子的唱片就是有他来帮忙的。那还有一个是黄桂巧先生，黄桂巧先生在那边，那个他也是做很多那个阿美族的那个伊湾的那些歌曲，所以就这两个人可以来到现场也是，对，真的是我们的那个荣幸。所以我今天要先介绍的是一位那个包桑的卑南族的歌手。那个大概50年以前，就是陈清文这些人他们在做唱片，他们有去包桑，他们就找两位表姐妹，表姐叫陈桂英，那陈桂英很可惜就是已经走了啦，可是他表妹陈玉英。他也是当年唱了很多歌，那他们这两个表姐妹他们非常厉害，他们是卑南族，所以他们也有唱一些卑南语的歌，但是他们也唱很多原住民的日语歌，还有唱阿美语的歌也会，所以其实他们三种语言都有挂唱片。所以我们早一点有听到几个就是他们唱的阿美语歌，就是也是陈玉英陈桂英他们唱的。那我们今年就是就非常感动可以邀到那个陈玉英，他今年80岁，他当年录唱片就是50年以前，他说他那个时候第二个儿子已经生出来大概6个月，现在应该也是差不多50岁了，所以他今天就是来唱就是50年以前他唱过的歌。那我先介绍我们等一下要做的方式，我会先播大概1分钟原始的唱片给大家听，那就播了之后乐手会开始，那歌手就会开始唱，就是唱同一首歌。好，那我们先从陈玉英的日语歌开始，因为陈玉英就是他当年就是关了几个日语歌，所以我们先听这首《昌滨之恋》。
谢谢。